真的几天都没来了嘞，他怕冷，不是怕冷嘛，就是这2天都没来。那儿嘛来了嘛，这儿今年还来的。他们2个没来陪你啊？没来陪你吗？玲玲和曲珍都要来啊？好。玲玲来了嘛？看到没有？来了，没注意到中间的位置。这也来了，等会儿跳就这会儿了。还有曲珍也要来。要拉手。走吧，戴个帽子，嘿嘿。南博啊，确诊，后面2个女孩子不知道是谁，这个昨天晚上也来了，没问他，应该确诊应该知道。长裙。
好久也签了，刚刚要准备拍他。诶，什么回事儿？操，这个又出问题了！哇，这个又出问题了，聊天儿看不到了，只能直播了，聊天互动都没有了，我没办法结束，结束了你们聊天聊不了，我真的看不了了。看一下，哎呀，没有了。
天为双的莫去不依啦，若是流更啊隆咚隆啦一面，终于都都俺女当俺的，我们不要比那个钱哟，干嘛的匆忙的莫差不依啦，这些人俺做娘的多辛苦。
别帮大洋不少呀了，就差的别头那有说说呀了噻。什么编号那些，然后我没管，然后直接我想出问题就直接关掉，重新连嘛，重新连了之后就一直连不上，那个软件有问题，没有更新，它那个没更新。
它软件一直显示会直接在直播中，但后面一下就提示好像有什么确认了，我点了之后没就不能用了。哎，3个同框了啊！终于来了，我们来了。好难得，难得他们在跑最前面。第15遍是吧？哦，不是，15遍是那个。杨杏儿了啊，是，我说的话就相当于杨杏儿上去师傅了，是不是？没有啦，只是显得就是随着教我一会儿。对啊，相当于师傅了吧？教我一会儿，但是他们都是老师嘛，对，有时间嘛跟他批评，跟他批评一块啊。要是真正说邀请他的话，也不知道吧，反正有时间他有时间，不然周的时候他就可以教你嘛。他都是老师，不好意思让他好好的教。跟着他跳就完了。要是像他一样，我就像他一样就好了。反正都说你现在跳舞时间比较多一点点，比较用心跳舞了，这个跳舞时间比较多。对，是的，每天都来嘛。对。小李说对，哎，他们都认识，你知道吗？真的。一般都。他要是真的我教我的话就好了。不用，他每天你跟他屁股那练就完了，他会教你的。不用，他们一般的不会这种。虚温柔，胸肌。刚刚那个软件有问题，出了几次。女孩子我知道名字，雪珍应该知道。哎，雪珍走吧呢？包嘛？啊，穿衣服热和啊，包了也热和啊，包了它也很热和。我把那个后面取了。都没加人。
把真人带过来了。东西掉了，打火机掉了。帽子他戴了不好，你看到？他戴了这个座，这个座。一大堆，这边小孩子跟着旁边一群。因为他们在前面，镜头会自动追踪；大人在旁边的话，他自动追踪小朋友。所以有些聚焦的话，就切换那个。因为小朋友的话，相机会自动追踪，好像我看每次都是自动追踪小朋友，大人都其次。下来，那个一般手机用。啊，他转过来了。啊，他自己找我吧，是不是？他自己回来找我。他家里面也要找我，然后每次。罕见土地绿洲，何处有这个？
有点偷偷的呢，咦，什么情况？什么情况？偷一偷的。
我今天今天为什么我的电相机充电没有问题呢？充电宝电是够的，插进去没有充电的状态。正常的事儿。开车刚好开门，门一开，那边就哎呀，拿着我真听到前面开发。差一点，太近了。不知道有可能重新关一下，启动一下有可能好一点。我不知道咋回事，这个电池现在，之前我是直接，吓我一跳，拍个肩膀，周末他不来了，他早点来了，今天整个都嘛结束了，都来的比较晚了，都9点多了。相机。送花了还没来呢，哦来了，我刚刚送花了没来。好。干辣椒，这边第一个，绿衣服那个，绿衣服。哎，第一个，没有还下来。
在不是？你是给的，你是吧？是巴西的，你给他说，给他说什么？不一样，你给他说，哦，这是紫色衣服那个是吧？啊，对，他们做姐妹都一样。小朋友的。现在拉回来了，它是最小的一个。这个是美国的，美国的，哎，他说了是的，他们是姐妹。这个是去哪的嘛？去哪的嘛？马上就来了。马上了。这个是属于中级的。这到第二个，啊不是这个，那个是另外一个的。在紫色衣服后面那个黄颜色的，啊，那个是加拉车了，啊，就加拉后面，哎哎。这还有一个，你们那个礼物都是一样的啊。啊，松吉，马上过来了，要转过来了，要转过来了。他这边红衣服那个，红衣服那个这边的嘛。哎，对，这个是，这个是松吉，对，这个。松吉叫徐温柔，在跟我摸啊。红布，啊，什么？好吧。那个充电为什么充不到电了呢？好音。几点钟嘛？西藏古装嘛。昨天晚上那个嘛，双福。不是你，不然我弄了几张，几张，反正都答应了嘛，反正昨天就说给你答应了。
对啊，你多来一错了句。没事儿，有一张放出来，有一张。这是我的。哦，他放出来。对。哦，那没事儿，反正都没事，我们都一样的啊。反正这3件也不存在，放出来就随便拿就完了。穿的好吗？啊，点这个是俺是鸟的，那你放吧，行，哎呀，那个卡的。我研究研究抽象，我等等等那抽象，我上那抽象，呀那年大。相国之声。这小朋友不跳，小朋友这2个。走吧，走吧，走。他跑那边去了。我研究研究抽象，我等等等那抽象，我上那抽象，呀那年大，祖国做我的。就印尼的，啊，印尼的那个。印尼的。他们那个放东西都放错了，反正没事儿，都是一样的。他们没有指定那个，确实不好分啊。老大和老二一点他都分不清楚。什么情况下充起电呢？但是充手机就正常的呀。再坚持几分钟，拍完了再那个。相机只有12%的电了。怪哟！看吧，充手机都正常的，充 Type-C 的那个，这咋回事都充不起的。过久了，还有时间啊。
只有5分钟。这句话哪个嘛？昨晚上那个双湖那个。太长了吗？啊，3分钟的嘛。你跳那个锅庄西藏锅庄7分钟，这个3分钟的。项目提升。哦，那个方下去，哦，徐峥最喜欢的。笑一下吧，再不笑真的要跳完了。老子真的这些长得这么好看，还这么喜欢跳舞，为什么呀？真的兄弟们，长得这么好看，居然也这么喜欢跳舞。
还有一首吗？太松了。再放一首吧。我说的是美国哈。 4个美国朋友，春香，还有一个是印尼的，印尼跟我们的。哦，印尼跟我们哦。好。谢谢小李哥。没事，不客气。谢谢。不客气，就是我感觉我背不动了。你给我手机呢？手机在这儿。辛苦了，小李哥。刚刚这个颜色跟你的衣服颜色差不多。我都不晓得那是红色。对啊，红色的，刚刚配你衣服的颜色。谢谢。是不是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你们随便选。我也随便选的。刚刚这个应该是。把垃圾捡回来。高袜子我看不见了。这个遮住了。垃圾捡。走吧，拜拜，小磊哥。你们要去商场吗？我想没回家了吗？拍一个视频，然后感谢一下。哦，没事儿，随便玩，我都早就拍进去了。走吧。我早就拍进去了，走吧。走了。走吧。谢谢小磊。走吧。哎呀，太重了。太重了，看不到前面了哦。小磊哥走。走吧，我们那边照一下吧。他们好像看得到这商场里刷的。他看不见了。不要回家。你看我，不是你看他看不见了，全了，看不见了。谁给小李看的？就美国那个春香。美国。春香。姐，我都回不去了，今天。为什么？我还是待在这里吧，明天不用回来。春香。Hello，家人们，谢谢。不知道他听得懂，他中文，他普通话听得懂，普通话听得懂。那谢谢翔哥，谢谢翔哥。他字认不到，但是听得懂。叫什么名字？真的。就叫春香。春香，谢谢春香哥，谢谢翔哥，辛苦了，谢谢。但是春香哥嘛，有点累了。怎么会想到红色？我今天上班穿的红色的，我叫他随便。我一看出来了，随便安排嘛。就是他的嘞，真的。送花的时候你们说不存在，随便选嘛。哦，随便选。不要满天星就可以，满天星丢太久了。但我上次那个满天星啊，丢很久。有了一个就是，我都放着了。啊，还想放。我感觉还放的话有点那个奇怪的。对。我就学了普通话来。普通的就只能丢7、8天左右。对。但是你加点水还是可以养很久。我今天穿的高跟太高了，有点高了。我要撸一下呢。撸毛嘛，撸更高。叔，你给我们几个拍个视频，我们没说录进去了。录进去了。你们包了之后走一下就可以，随便你，走不走都不行的，反正都送花的时候都拍进去了。结婚了！跳了。哪个？穿着红色的衣服，看着一个黄色的花，小龙哥。你这嘴啊，我跟他没啥不要扯关系。我单身，真的。单身。我知道你手机里有什么。我把它刷了。我知道你手机里有多少。你都知道了。这提前都已经开始在那个了啊，都已经过来了。过来，你给我拍一个，这个。好吧。可以，走吧。对呀，你的照片也很。他们都把我照片给弄坏了。好，走吧，走。好了，可以。加点慢动作就可以了，几秒钟。谢谢小磊哥。没事没事。看一下。我要走远一点，因为这个定焦的。稍等一下。
要么你朝这边走一下，因为我要站远一点点，我这个镜头要距离很远。这边走。对，不是，我这个镜头要站，我距离你们很远一点。受伤了。什么？伤了。啊？什么？咋了？这个什么？这什么东西啊？也不知道。什么东西把你挂到来？什么东西？对，我朝那边儿。昨天我定焦要走远一点才拍得完他们。他说挺美的，没事。哦，那个。这里没事。卡到里面嘛。啊，卡到里面就可以。哇，这个有点重啊。啊，没事，我距离远一点点。啊，这边可以，这边可以。可以。我拍全部收完了，现在。好。不用。哦，这对你那个太远了，我这个收不进去了。稍微等一下，人太多了。啊，可以，好，走一下嘛，好吧。好，可以了。有人在拍，走了。你们？我那个放在这儿嘛。包。就包回去吧。啊，包没拿。都是要的鲜花。鲜花这个是。对。哪个？这个就那个啥装饰的那个柱子。不要了，送你的钱。其他的花你就不要了。姐，我帮你拿一下，等会儿在那个。哇！哎呦，车子怎么回事？刹车都没有啊！不需要。好了，拜拜，明天见，好，拜拜。姐，你手机给我放。要么你不用。那个卡到里面，那个拍取证那个别怎么拍什么？哎呦！啊！这可以我拍吗？快点！好的。怎么样？这个太重了。啊？这个太重了。太重了，慢慢就习惯了。你要是迷你还是很轻的。我进见了的，我都少了一个的了。他还有一个。竖撇的嘛。啊，竖撇了的嘛，我专门竖撇。你也拿不到。还快点，对呀。不用弯灯吧？你们两个跳吗？你们两个吗？嗯。你们两个跳。我一个。第一个跳啊！哎，拿过来，没事你放吧。哦，你想不可以有点大一弯这边不要吗？太远了，不好意思。重新来呀！没事。重新来。
不用了，不用了。没有热热。哇塞！拍我干嘛？我又没听到。他可以什么？看过来。看不不要看。有点意思哦。有点但你配不上他。这能看。但是你来了。哇！发给我。关注一下啊！
手恩对呀，那几笔法语刚中多能播呀。爬山长些朋友长些头呀，蓝色这身梦跟我家的呀，要么老给把这上谁说上呀，那几笔法语刚中多能播呀，强大你也懂嘛这一句呀，蓝色没我照片你的这样给呀，好上手里是大干谁说干呀，那几笔法语刚中多能播呀。没跳热火吧？热不热火啊？脸上都是红的，那儿吹得乌拉乌的那个风啊！拍一个，快点！这个6分多钟。啊，6分半。啊，你们拍吧，你们去，快快，你们跳。你们那边，你们跳，你们跳啊！你们跳，你们跳，你们跳，你们选什么？我要跳。跳。正确，正确。跳科目3吗？科目3。来，动作快一点的。你们跳什么歌曲？全都是哦，我要。前辈，你们要拍什么？放歌什么的，快点。下巴。他们要拍啥？俺这到这儿有点下巴。好看点，你看吧，放着。哎，要不要一个烟给搞？好冷吗？你看吧，你看好冷吗？好冷吗？这个可以，这个简单，这个简单我就会了。还有个洋菜。哦，拍啥？那这个重新放一个，2档就行，不用按着办吧，太冷了。一个都通了。今天差不多齐了，来跟着啊！自己拿出来。怎么不给我？我的。我自己带的，你怎么自己带上去了？我的天哪！
他对我们也不是啊，这个地方很少。他天天攒，天天攒。呀，朋友们，我把大强从村里给帮助我给中国唱歌。跳过很多次，只是说只有几次没有上10次这样。妮妮也会跳，妮妮休息了一会儿。咱可以吃吗？这几点？再来一遍吧。这点哦，9点35还可以跳一点。再跳一个吧，再来一遍嘛，再来一遍。再来一遍我会了。我很简单，还有一个很简单的。哦，很简单是小的。很简单什么玩意儿？你天天跳它。没打。哎呦，我摸高了，我也会跳。呀，朋友们，我把大强从村里给帮助我给中国唱歌。
呀呀呀呀呀！